你家小朋友是不是常常鼻塞、咳？其实不一定是感冒哦。很多爸妈一听到咳嗽就想拿止咳药，但有时候问题根本在鼻子。幼儿鼻涕倒流很常见，原因有2种：过敏性免疫反应，或者是空气太干、品质太差。鼻涕往后流就会一直想咳，甚至半夜睡不好。像我家花牛小时候，只要天气转凉，我就会开空气清净机，加湿一点，睡前用生理食盐水洗鼻，咳嗽的情况就会明显减少。如果你家小孩也常咳不停、鼻塞，留言想知道，我下一次影片教你3道鼻涕奥流急救法。